好，开始。那我这套功法是上次一个朋友来教我的，因为我原来心脏啊不是特别好，然后呢，那个朋友教我完以后，我就练了几天以后，哎，我的心脏不疼了，那个就原来痛点完全好了。那后来我又教了好多的朋友，他们就都学了，都效果特别好，几天的对身体的整个改变很大。所以它对心肺、对脏腑整个这一块是特别好的这种帮助。它非常简单，1分钟就可以学会。两脚呢与肩同宽，把这个两个掌啊，用掌推出去，就像好像推两扇门一样推出去，推到极致。这里的心，把这个心肺这块再拉开，拉到极致。你看，当你的掌这样伸出去以后。你们可以感受到这一个凉气，这个气一直向外跑，它能够把那个身体里面的这个湿毒啊什么都可以排掉，然后透过这种的方式往上、往后转圆圈，你看转下来，往上、往下，对，非常好。然后往上的时候吸气，配合呼吸下去。这肩膀是非常的酸，这样子呢转10下，然后呢缓过，这个然后逆转10下，这样子逆转10下以后，手掌转下来，也是用这个掌根拉到极致。然后再拉到极致，向上，往后转，这拉上吸气往上拉的时候，你会感觉整个脊柱被拉开，往上提上去，背后的脊柱。然后这样转，转再转10下。很简单，但是非常难。你们如果刚开始转的时候，可能就只能一个动作这样转10下，能够放在休息一下，然后你再逆转再休息一下。因为一般刚开始练的时候很难练到这个40下全部练完，几乎不大可能。为因什为么？你这里的整个这个肩特，是不是非常难受？为什么感觉中指都像抽筋一样拉筋？这个是用这两边拉出去，哦。不是只是往上。这样子，可是我觉得感是觉，这个地方，你会觉这得个地方往外，有个感觉对，你们吗？拉上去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气一直向外跑。反正是刺刺的那种，对对就对这一块儿。对对，对，它跟风扇一样，气就哗哗的，寒气就往向外排，特别好，特别棒。好，